任小便，你把这些破东西搬出来干嘛？收费品就在外面，我想拿去换点钱。哎呀，这点废品能卖多少钱嘛？拿回去啊，笑死人了。我几块钱好，我可以没有钱。脏不脏啊？出去帮我拿一件干净的外套。刚洗的那个吗？别人没到奶奶是叫什么名？嗯，他到这里呢。你奶奶都来过。给我你未经雕琢的天真和自由，给我你最最珍贵所有的所有，给你我一无反顾的成长。走，客人啊，走。两口啊！啊，你叫哥。好，明白。宝。好。亲我啊！亲喊我，我同意哦。凤凰，你头两个我放在马路。我头两个喊我啦。头两个。头两个。是吧？哦。亲我呀！我磕吧啊！我磕吧。好。宝。宝。亲我两个呢。叫你自己拿去吃吗？我一个人也吃不了。没人啊，还好上次那个老板娘都帮我买走。